洗衣机排水结束后不脱水，然后显示的故障代码，它是什么问题呢？今天一个视频给大家讲解清楚。像咱们这个合二的洗衣机，它就是排完水了，它不脱水，直接显示那个12啊。当然，不同品牌它可能显示的故障代码不一样，但是只要是走到这个程序显示故障代码的，基本上它的问题都是一样的，那就是咱们的门盖开关出了问题。今天拿这个洗衣机为例，它的门盖开关在后边啊，大部分都在后边。咱们需要拆掉这个后边盖的这2颗螺丝，然后就可以把这个盖给它拿起来了。拿起来之后，我们找到咱们的门盖开关，这个门盖开关就是它。咱们先检查一下这2根线它有没有脱落，或者是有没有被老鼠之类的咬坏。如果这些都没事的话，那很可能是它的触点接触不好。咱们找一张砂纸，把这个触点给它打磨一下，就能解决问题。当然有些不是这个样的，比如说咱们的美的的就是这种样式的啊，它的原理是一样的，你能找到哪个是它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我们把这个触点打磨好之后再装回去，我们再试机看一下。现在按下电源键给它调到脱水，稍等一下啊，大约等了10几秒，然后它就可以转动了，看到没有？说明咱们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你学会了吗？